这咋一到春天就咳嗽呢？我也不知道为啥不想说话，要吃个冰淇淋冷静一下。不能吃，咳嗽痰多的时候也尽量少吃一些冷饮，而且人体一旦受凉就会严重损害肺部健康而咳嗽，而且出现痰多，大部分的原因是和脾脏的健康有直接的关系。如果在这个时候吃了太多的凉食，很容易造成脾胃正常功能受到损伤，会聚集大量的湿气，导致痰多无法排出。还有就是油腻的食物也别吃了啊。痰多咳嗽主要是由于肺热导致的。在我们日常饮食里，如果吃了太多油腻的食物，这些都会加重咳嗽的症状。这个时候也会发现，摄入过多油腻食物以后，痰的粘稠度也会增加，不易咳出。这也不能吃，那也不能吃，吃啥？给你煮点雪梨汤喝吧。那也行。我看你就是嘴闲不下来。我看你就是嘴闲不下来。就是馋，就是馋，你不用说了，馋死。我觉得也是，我操，我他妈怎么快点养吧。